有一位我觉得可以理解，另外三位是不太好理解，就是你有哦，对，有一位我可以理解。对，好，那个琪琪先到这边来哈。好，好，麻烦你到我们这边。那个，你跟那个人结婚多久？一月到现在3个多月吧，所以一切都还好。你几岁啊？你几岁？26。你26了吗？嗯，你很像16哎。真的吗？所以我很难过这件事。哎，我真的很少要访问来宾需要往下看的。你不能穿高跟鞋啊？为什么不能穿？因为怀孕现在。现在几个月？我妈说不能穿。怀孕多久？5个月。5个月，哎。他先生竟然会娶一个这么清纯的女生吗？没有，我比较好，我觉得像他这样的女生，其实很多男生会喜欢。OK， 我比较好奇的是说他怎么会喜欢他先生？等一下可以询问一下哈。那个观众如果还不知道他先生是谁的话，现在正在充满问号，就是说，因为连我都不知道他们结婚的事，哎，不知道，你知道这件事是？所以你们是先怀孕了2个月之后，他才决定娶你？对，要不然他说你要等很久。他娶个屁！他就这样跟我说。他讲这句话的时候，你心里没有很多问号，想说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没有，我就说哈，怎么办？不好意思，我要站远一点，因为我一直低头。不是，等一下就轮到你抬头了，这一对很戏剧化。好，我们要欢迎他的先生进来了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我是偶像。你怎么可能会讲出这种没人性的话？我讲了什么没人性的话？就是你说如果不是因为怀孕的关系，他不知道等到哪一年你才会娶他。哦，对啊，因为我觉得一个男人要有事业成功之后，才可以让另外一半幸福。那你干嘛把人家肚子？这也是擦枪走火，文雅一点，文雅一点。所以我们赶快刹车嘛。当时他有没有建议你说，那这小孩是要留着还是不要留着？他说不要。你不能这样泼我的形象。我要听听陈长哥，你怎么跟他讲说我怀孕，然后这一切的情绪是什么？情绪就是啊，完蛋了，有了。然后他，我就硬逼他陪我去妇产科。他说不行，我不能去，我是偶像，我有暴动。我说不行，你一定要陪我去。然后他就陪我去，然后就在那边。有高兴吗？说哎，很棒。没有，很平常。是烦恼。就烦恼。那有没有一点皱眉头？就是说怎么会这样？好像就有人来催卡债的那种感觉，是不是？就只一点点皱很大。所以你的心情是烦吗？是紧张、焦虑，然后不知道怎么办。等一等，那通电话当中，黄登辉有没有说出来说怎么会？其实，他跟我说他这个月比较晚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在担心了。OK， 对，所以你有在祈祷说不要发生这件事，我已经有想到说对，最好是不要是真的是这样子。你没办法继续进行访谈，因为我就是已经你知道很想要出拳打你了。